这么多的小动物全部都受伤了耶！皮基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别忘了，我们可是宠物医生耶，得把它们全部都治好了哟！快点开始吧。OK， 没问题，哈哈。第一只呢是可爱的小白兔，哇，它怎么有这么多的伤口呀？快点把创可贴贴上去呀！对呀，把创可贴贴上去，伤口就能恢复了，哈哈。额头先贴一块。哇，它贴上了创可贴，怎么这么可爱呀？太萌了吧！咦，确实是很可爱啊。第二张是在嘴角的位置呢。它的下巴有2个伤口呢，别忘了。OK， 我知道有一张黄色的创可贴和一张圆形图案非常的创可贴，哈哈，哇，我都笑了，他好开心啊！它不疼了耶，太好了！给他点什么零食好的？是瓜子还是胡萝卜呀？肯定是胡萝卜呀。对呀，小白兔最喜欢吃的就是胡萝卜啦。它吃的很快呀，肯定肚子非常饿了耶。那就把桌上的瓜子也给它吃吧，哈哈，瓜子来喽！怎么回事？它的瓜子皮呢？对呀，好奇怪呀，怎么没有吐出来呢？皮基别着急，它可能等会儿就会吐出来啦。它吃饱了耶，还要帮助谁好呢？等等啊，我来看一看，需要帮助的宠物非常多。这是棕色的小狗，它怎么好像在挠痒痒呀？它该不会是很久没有洗澡，想跳蚤了吧？有可能哎。来吧，棕色的小狗，让我来帮助你吧。我可是宠物医生，很厉害的。哇，这么多的跳蚤，快点把它抓掉。2只蓝色的，1只粉色的。这里还有。对呀，藏在它的脚丫下面的，嘿嘿，全部都被我抓完喽。它非常的乖呀，奖励它一点零食吧，好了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它最喜欢吃的是狗狗饼干啦。再来一块。狗狗饼干看起来很好吃耶。皮基，它可是宠物吃的，不是你吃的哟。接下来该帮助谁好的？我来看一看啊。狗狗没有了跳蚤，吃的很香呢。你快看，那里有只蜗牛蜗牛吗？在哪里啊？在这里，是只粉色的。对呀，它看起来一点活力都没有。让我来看看。哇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它的壳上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寄生虫？它肯定非常不舒服，快点帮它拿掉吧。好，马上把寄生虫1只、2只、3只、4只，还有1只，你给我出来，快点离开这里。寄生虫全部抓完了。小蜗牛，我给你准备了一点小零食的，你喜欢吃苹果还是叶子？先来尝尝苹果吧。它不喜欢嘛？它喜欢呀，它把苹果吐出来了。再来2片叶子，恢复一下体力。它的胃口很不错，全部吃光光了耶。对呀，小蜗牛。还有哪一只宠物需要我的帮忙呢？阿兰，你快看，窗户上面有一只小鸟，它的脚怎么了？皮基，别着急，我马上就来帮助它。它的脚，好像被口香糖给粘住了，怎么办呀？没关系，我把口香糖切除掉不就好了吗？可恶的口香糖 ！Nice， 太棒了，小鸟又可以飞翔了耶！来吧，我给你准备了3瓣苹果呢。它确定喜欢吃水果吗？我不知道呀，我可没有准备虫子，我只准备了3瓣苹果，把它们全部吃完，哈哈，你就可以飞得更高了。它全部吃完了耶！地上这只小鸡怎么了？它怎么东倒西歪的呀？好像站不住了，怎么回事？让我来看看。它的头上怎么有一个小包呀？肯定是不小心撞到哪里，肿起来了耶。快点帮帮它呀！好，首先第一步得给它消肿，需要用到冰块了。这样的话，它的头就不会晕了哟。伤口变小了耶，变小了。对呀，冰块可是能消肿的哟。把伤口包扎起来。它再长了一个脚呀。有点像懒羊羊了，看起来怎么蠢萌的呢？小眼睛眨巴眨，好可爱。哟呼！它喜欢吃瓜子吗？我没有准备虫子，瓜子也是很美味的，哈哈哈！接住，又来喽！它吃饱了耶！这只宠物青蛙身上怎么这么多的痘痘？把它们全部清理掉吧，它肯定不舒服。对呀，绿色的痘痘，大的小的，全部都给清理完毕的，洗一洗，擦一擦。别着急，很快你就会变干净了呀。最后3颗了，需要一点点
点清洁剂的。咦，最后2颗，嘿嘿，清理干净了。